国语有声善书。一尺拱横唐善书，琉璃光药师王佛之净土游记。主注：仙佛为都率天大妙相菩萨，福鸾为通天勇笔。大妙相菩萨降，诗曰：鸾门宝册记七七，铸造奇书德泽垂，探访琉璃光净土，班传广布院相随。盛世今日乃为著书第二回，漫漫旅程，闲生灵神出窍。弟子参叩您老廉驾，吾等就走吧。随侍身后走出堂外，您老可真前脆，二话不说就出发。对了，前几日有善众叩问说，我们地球上的生命归空了，是就在地球上轮回，还是会转到其他地方去？贤生都已知道答案，为何还要问？弟子的疑问不在善信的问题，而是接续衍生许多疑问。那贤生何不直接问呢？您老可还真惜话如金。弟子是说，如果我们这个世界的生命会与整个宇宙的生命互通轮回，那这笔账怎么算？弟子的意思是说，两地差距甚远，因果牵连怎么结算？贤生可真问到重点了。原则上，此地众生会在此地轮回，除非有甚重大因缘，才会转轮到其他地区。哈，您老比技师好套话，这下证明不是只有地球才有生命。贤生不要卖弄小聪明，地球只不过浩瀚星河中一颗星体而已，我佛如来早有开示。大千三千世界何其大，何止区区地球一处。嘻嘻，您老教训的是，可是技师及那些伟大菩萨就是不肯明言。接下来问题大了，弟子想请示您老，请问我们所知道的地府有没有涵盖其他的生命？若没有，那不就是有好几个，甚至是无数个地狱？若仅有一个，那问题更大了。一个地府管这么大的地方及众生，会不会出错？一个生命的因缘过程要多少的记录？以线下科技电脑容量而言，不会爆了吗？纵然目下已有云端伺服器的运用，够吗？何况地府有这么先进吗？哈哈，贤生这些问题像幼稚园的好奇问题而已。贤生不是游过地府涅镜台吗？只要灵魂在镜前，其所有善恶显露无疑。套句贤生的话，这涅镜台就是一座超级无敌的伺服器加上终端机。贤生不是早就知道人间有什么先进的发明，都是上界仙真领命下世来应此机运。既如是，怎么会人间有，地府没有呢？西，弟子是知道，只是要恭请您老金口开示而已。对了，弟子自己倒有一个真正的疑问，请示您老。上次手游极东之琉璃光净土，在进入极东地境，弟子好像觉得极东应该像我们这个世界最最最最最最最高上古，还没有盘古天王化天辟地之前，是天地上乘一体。因为弟子没有看到极东的人间菩萨。贤生倒是观察入微，没错，极东地境目下即为药师王佛之琉璃光净土，并未分判天地，那可是要衔接往后好多的时程。目下就是净土即人间，人间即净土。哇，那这么说，药师王佛岂不就是极东圣境的主宰？这么说也没错，这可头大了。弟子可说对无上药师王佛己几乎一无所知，您老又惜字如金，这可怎么办？哈，贤生莫恼，吾等奉命著书，反正看到什么说什么，吾保证贤生回回有惊奇，七七有赞叹。话说得这么满，这期就没有。咦，您老给弟子一点开示。依稀中弟子游过弥勒净土，那里的天人高可数十丈，再到观音净土，那更夸张，天人高可无数游巡，简直是坐在飞机上看地表，任何物件像玩具。这里的人怎么更高大？弟子还以为是一座山，没想到会动，原来是背影。贤生这形容可真客气，以前贤生都尖酸刻薄，如今倒是详实形容。其实此土众生也没有个个高大无比，反而在某些地方比贤生还矮，所以届时贤生就可以避睨他们了。怎会呢？弟子好像记得佛经明载，身形越高大表示功果越高大，而此土又未划分天地，怎会有身形矮小之天人？那是因为此土已在酝酿开天辟地，所以有些造业而日积月累的业障已开始压缩他们的身形。原来如此。咦，不对，您老不是说此处要开天辟地，是在贤劫以后，一阿僧祇劫是一千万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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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兆年，那么整个贤劫是要多少年？怎么此土您老又说准备要开天辟地了？哎呦，弟子撞到墙了，刚才专心数那万兆年，一时不注意，您老也没拉弟子一把。呵呵，吾见贤生如此专心，怕打断了贤生，数错了那可不好，少个万那时间可是差很大。嘴里嘟囔住。好吧，弟子认倒霉，
您老还没开示呢，哈哈，这叫明知故问，撞墙活该。第一回时不是说过那个虫洞理论，两个时间差很大，在贤生的世界里是还要等贤劫过后，但是此土木下却是庄严劫，时数不同。您老又没说明是我们的时间还是他们的时间，可是他们的时间跟我们差很大吗？贤生以贤劫与庄严劫的时差去算，就可知他们的时间过得多快。好了，这期就到此，要回去了。又要回去了？怎么游了第二回都没进琉璃光净土拜谒无上药师王佛？呵呵，不急不急，谁说我们不在琉璃光净土之内，否则贤生怎会撞墙？至于拜谒药师王佛，也要佛陀准予吾等才能去拜谒。咦，弟子不是奉谕旨吗？难道无上药师王佛可以不理谕旨？此言差矣，王佛不是不理谕旨，而是谕旨又没注明王佛必须召见吾等，要王佛慈悲赐见，那时才去拜谒。好了，已到贵堂，贤生灵神入窍吧。弟子恭送您老莲驾。